谢池，我觉得你特别特别好。不好意思啊，吓到你了。等很久了吧？刚才突然有点事儿。我刚刚听到你说话了。你说什么特别好？我说和甜甜家的小猫特别好，特别粘人。谢池，你喜欢小猫吗？还蛮喜欢的。妙。我不知道你会不会喜欢我，我很普通，长得也不好看，也不聪明。但是万一瞎猫碰上死耗子了呢？万一你就有那么一点点喜欢我呢？如果我不表白的话，那岂不是很亏？我没有说你是瞎猫的意思啊，我就是想说，我觉得你特别特别好。我喜欢你。你可以不用那么着急回答我，可以等成绩下来了再说。对不起，我可能让你误会了。我可能没太表达出我的意思。其实我从一开始就喜欢你。第一次见你，你在篮球场边盯着我的方向看了很久，我避开目光几次，你还是皱着眉头认真往这边看，看得我都有点心虚。我在想，难道我们认识？后来你把情书错送到我的手上，其实我一眼就看到了邢家亮的名字。然后奇怪的是，我居然有些生气。你转身说，那个我是帮同学送的。这封信就顺眼了一点。暑假我们能够经常遇见，有些是真的巧合，而有些是何甜甜透露了你的行踪。刚何甜甜说风以乐去图书馆了，然后我就一次又一次鬼使神差的想要多见你一面。送你演唱会门票的那一次，你不知道我忐忑了多久，我不知道你会不会喜欢。还好你喜欢，你喜欢可乐也很好，至少让我知道你生气了，该怎么哄你开心。还有那次的流星雨，其实我看到了流星，不过只有一颗，等反应过来叫你们的时候，它已经消失了。但我自己许了个愿望，不知道它有没有帮我实现。我的愿望是实现你的愿望。干嘛？非要这个时候打电话？
方以乐，手抬一下，送你个东西。这是看流星雨那天，我觉得好看就买了，一直想送给你，却没有找到合适的机会，正好今天送给你，就当做纪念礼物。好看，眼光真好。是啊，我眼光真好。和你春天兜风，路边野餐，什么都浪漫。和你夏天躲雨，追着夜风，互相道晚安。和你秋天捡起一片懵懂靠近的心动，相爱相依的友谊，欢声笑语的日常，充满希望的未来。所有快乐的、无忧的、旺盛的组合，我们称之为年少。我的少年时代终将会离我远去，但是你们仍在。只要看看你们啊，只要一想到你们啊，我就又去买了年少所有的勇气。一想到你们啊，一直都想念你们啊。无论你们是在远方，还是在眼前。